大家好，我的名字是小球星，我会给大家读那个小鸭子。小小鸭子嘎嘎叫，走起路也摇呀摇，一摇摇到小河里，高高兴兴洗个澡。大家好，我的名字是小球星，我会给大家读那个小鸟你别叫。小鸟，小鸟，你别叫，妈妈刚洗脚。小鸟点点头，知道，知道，知道了。谢谢妈妈。